Zombie Apocalypse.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Y Channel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玩具 SH Monster 的哥吉拉大战金刚里面的机械哥吉拉。这只机械哥吉拉一开始我在电影院里面看它的时候，我实在觉得是丑到爆。但是后面我又看了几遍，我发觉它是第一眼觉得很丑，然后后面越看越好看的那种型。然后这只机械哥吉拉它网络上有蛮多灾情的，不晓得我这只会不会有灾情？我马上来开箱让大家看一下吧。好了，它本体取出来的时候就是这么简单，只有一只本体，然后加两只替换手型。这只它当初是主打合金成分，但是网络上蛮多人说合金成分不多，整体拿起来确实没有很重手，没有之前那个山式基隆或是那个第二代的机械哥吉拉很重。大家说它的灾情应该是它的油压管这边，整体看起来还不错，颜色稍微单调了一点，可能是没有上阴影或是墨线吧，因为它整层就是喷银色的，然后背骨这边就一点一点红色这样子，会让人家看起来有点单调。它关节有点像钢弹那种关节，不像 SH 的那种球形关节，所以它玩起来要稍微注意一点。合金部分的话，真的成分不多，重点部位没有，整条尾巴都塑胶的，可能只有膝盖骨这边是合金的，然后脚掌这边也是合金的。啊，对了，它的手是不可动的，它附的两只手型都是不可动的。我这点我也是抱持的哈的那种想法，因为毕竟这只价位也不便宜，大概要3800左右。这样看起来尾巴蛮好玩的，它的尾巴很翘，可以摆很多姿势。好，我马上来展示一下细节的部分吧 ，Go！首先来介绍外盒，颜色跟2021版的金刚级哥吉拉作为一体的色调搭配。如果三个盒子摆在一起，就会变成金刚级哥吉拉围攻机械哥吉拉的图案。此款机哥在拿到手第一眼确实有惊艳到，但随着把玩过后的感想就是万代越来越随便了。这款机哥打着有合金成分，确实有合金成分，但是非常小部分合金，例如脚掌、膝盖一小部分，合金成分确实少了一些。而可动部分，头部可仰约75度，嘴部可以正常开合，而手关节则类似采用钢弹模型的关节设计，非常紧实，基本上张开180度或是抬高90度也没问题。再来就是让大家觉得最诟病的一个地方，也就是腿部的油压装置，真的超容易坏掉。以视觉来看，油压感非常加分，但它并没有固定住，非常容易脱落，而玩家在没有注意到的情况下，会把油压杆压断。像我刚刚在摆 pose 的时候，油压杆跑出来，一不注意就很容易折断。对于这个部分的零件，必须要小扣分了。尾巴的可动程度是最好的，基本上不管你要凹成什么形状，大致上都没太大问题。再来就是两只替换手，我只能说，哇靠，万代，你为玩家出个可动手是会要你命吗？你给的两只手全都是不可动，宁可你们拿经费去做一对可动的手，也不要给两对不可动的手型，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吐槽了。此款机械哥吉拉比照金刚以及哥吉拉身形足足大上了1号，摆在一起缺少一点协调感。作为传奇版第一只机械哥吉拉，此版本表现必须说见仁见智。满分10分，个人会给予7.5分，表现不差，但也就是不差而已。如果喜欢传奇版机械哥吉拉的各位，也可以趁现在价格还不高，赶快收一只吧。那么各位对于这只 SH Monster 的机械哥吉拉，不知道什么感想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，一起来讨论哦。好，那我们这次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喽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与订阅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